这里是100楼的高度。他听得懂吗？你加什么用？好香哦！第二个造型，换肩膀。看起来本来是可以亮的，哎，还是我们拍。보행자사고다발구간입니다네수고합니다还没到入住时间，早上10点。先来寄放我们的行李。韩国这里换汇很方便，饭店都有这种自助换汇机，然后。可以直接用台币换成韩元，超级高的大楼，就是这三栋超级高的大楼，是有名的釜山 The Sky。我们现在要上去上面看釜山的景色。要从外面这里走过来，才有办法看到入口，这个釜山的 Sky 的入口。刚刚在里面绕很久找不到。今天天气不太好，看起来有点雾蒙蒙的，能见度不是，就是天空看起来没有很漂亮。这个角度看就是一望无际的海洋，天气不好真的看不太出来的样子。白云海的沙滩。这里就是天空步道，透明的哦，来看看。哦，有点腿软。100楼的高度。可是101没有这个东西。
1,394m. 很尴尬是吗？这个会不会是最高的星巴克呢？那韩国的你在星巴克都找不到釜山的城市杯，都只有卖白色的马克杯，蛮神奇的，不知道为什么。我们最后再来碰碰运气看。真的呢，就得这样。刚刚海岸列车话位要等一个小时，所以我肚子有点饿，先来买这个。好像釜山蛮有名的，这个来吃。就是一般的大众看的。他通了过路。哦，那里有位置。那里有位置。这个伙食好适合小孩啊。我们在机场准备下车。这里还蛮多海产店，现在要去找一间烤扇贝蛮多人推荐的餐厅来吃。不然了，这就把整个都买吃了。好香哦！你要吃了吗？那这个要怎么弄掉？抓起没有弄吗？天空列车就在我们的海岸列车上面，天空交流。搭完海岸列车，要回我们的饭店办理入住。现在时间刚好下午3点。
我们住在20楼。好，好，我们进去喽。这里。对。好。好，这边可以的。好，这是万丰酒店，这是干湿分离，这是他们有一个，他那里应该有个拉门。哦，两张单人床。嗯，哦，好啊，好，我来看一下这个窗外的景色。对对对，好。哦，是市景，这是20楼的景色。所以这不是海景房，不是海景房，市景房。好的，但是蛮高的。好，这个门是两用门，这样子，酷。从12号出口出来就可以看到这栋建筑物，然后要到前面的4号 gate 进去，就是正确的路径，比较快。要先来换鞋子，找到卫生间衣服，想要去换衣服。我们换完衣服要先去户外泡脚区泡脚。从最低温的57度这一间，盐度不太行。休息一下，来2楼看看有什么设施。来这边2楼，32.6度 C 的，香香。休息一下，像是很大的一间休息室。这里有可爱的拍电机，太严重了，好乖哦，还有我的拉面店，超香的，是自助拉面，超级香。这个造型很特别的，叫做黄土瀑布，大概65度左右，叫做碳瀑布。拜拜。最后一个步骤，来冷却室，来买一杯甜面面。结束，换完衣服出来。
刚刚在 SPA Lane 刚好躲雨，然后现在要去吃晚餐。我们晚餐要来吃很有名的猪肉汤排。我们点的这个猪肉汤排，就是釜山代表的风味小吃。先上一盘小菜。예뜨겁습니다特别好吃。我就加这两个东西，那一次本身还多。看你加进来饭饭。这是一个重要的行程，就是买伴手礼，这几个都很好吃。我们的开贴行程，我觉得你先选一个，然后夹到旁边再重。对，他怎么那就这样。好，嗯，硬喽。好。因为我已经不知道有什么动作可以做了，换一个造型啊！我已经没有灵感了，那我们比星星。第二个造型，换肩膀。看起来本来是可以亮的，哎，还是我们拍。歪歪的。来韩国必吃桥村，我们要买回去当宵夜吃。床真的蛮好睡的，好想赖床，可是我现在要赶去搭飞机了。休息室休息一下，吃个早餐小点心，一点点味，等一下再去办出关。休息室的景色还不错，有做这种落地窗，然后这里可以插手机充电。釜山飞往台北的这个航班的登机门是在这个最里面，一个蛮独立出来的地方。然后我是在13号登机口右侧更里面看一下，
静的一个空间，只是那个没有完整的落地窗，景观比较没那么好。西面的一个饭店，哦，这个好可怕，这个网下这样。